小迪迦动漫，小伙伴们，你们赶紧躲进这个变身器里吧。小赛，为啥我们要躲起来啊？是发生什么事了吗？因为黑暗扎基带着他的怪兽军团马上要来了，你们都快点躲起来吧。老赛，我们躲起来了，那你怎么办呢？没事，我要等爸爸回来一起躲进变身器里。那好吧，小赛，你们要注意安全，我们先躲进去了。爸爸，爸爸，你终于来了，我们快躲进变身器里吧。等会黑暗扎基和他的怪兽团就要来抓我们了，我让小伙伴们都躲进去了。我的好宝贝真棒，你先躲进变身器里，爸爸会召唤你，迪迦叔叔一起保护你和你的小伙伴的。那好吧，爸爸你跟叔叔小心一点。赛罗，快把小奥特曼交出来，你只有一个人，你是保护不了他们的，赶紧把他们都交出来，不然别怪我们不客气。可恶的黑暗扎基，你别做梦了，我的好朋友迪迦奥特曼会来帮助我的。我来了，好兄弟，我与你一起并肩作战，小伙伴们快为我们加油打气吧，黑暗扎基开战吧。我要把你们都变成光明奥特曼，跟我一起并肩作战，然后跟我一起去踏平怪兽王国。让我们嗨起来好吗？你错身安危跳河，千山万水不寂寞，你来过也不被传说，飞渡卷入雕花。小迪迦动漫，爸爸，泰塔斯叔叔，你们这是怎么了？怎么都变成黑暗奥特曼了？爸爸，泰塔斯叔叔，你们别怕，我们来救你们。相信你还在这里，从不曾离去，我的爱像天使守护你，若生命直到这里，从此没有我，我会找个天使替我去爱你。谢谢小迪小蜜拉，给你们一个奶油小蛋糕。小赛，快来救妈妈出来。妈妈，我要怎样才能救你出来？小赛，你答对了这道题，我就可以出来了。一加二等于三。小赛，你太棒了。小赛，快来救救爸爸。来了爸爸。二加三等于五。小赛，你真厉害。弟弟，快来救救我啊。姐姐，我来了。三加四等于七。弟弟，你太棒了。小迪迦动漫。哎呀，下雨了，爸爸妈妈还有弟弟没拿伞，我要去接他们。哎呀，怎么突然下这么大的雨，我们也没带伞，该怎么回家啊？就是啊，也没想到这雨来得这么快。妈妈，我来给你们送雨伞来了。谢谢你。宝贝，小迪跟小蜜拉去拿快递，怎么还不回来啊？我出去看看。小迪，小蜜拉，你们在哪里啊？小迪跟小蜜拉的玩具，不好。请问你们见过这两个小孩吗？你们有没有见过我的孩子？我的孩子，妈妈好想你们呀，你们到底在哪里啊？小迪家动漫。爸爸妈妈，姐姐，我回来了。哎，家里怎么还有一个小赛呢？他是小赛，那我是谁呢？你走吧，我们不要你了，我们只要这个小赛。这个小赛又听话又爱学习，以后他就是我们的儿子了。是啊是啊。姐姐姐姐，你也不要我了吗？是啊，小赛，你总是和我抢东西吃，抢玩具，还撕烂我的作业。小赛，小赛，你怎么了？妈妈，我梦到你们不要我了。我以后会听话的。小迪迦动漫。我的萝卜刀，我的推土机，我的黑板，还有我的百宝箱，怎么全都坏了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难道教室里进怪兽了吗？我来上学了。你是谁？怎么跟我长得一样？我是小杰德，你又是谁？我才是小杰德。怎么有两个小杰德？到底谁才是真的？老师，我是小杰德，他是假的。老师，我才是小杰德，他是怪兽变的。
他们两个不但长得一样，连说话声音都一模一样，到底哪个才是真的小杰德啊？老师，你别着急，我有办法。我知道小杰德最喜欢唱歌了，让他们每人唱一首歌，谁唱得好，谁就是小杰德。先来。叮叮咚，叮叮咚，铃儿响叮咚，一起滑雪多快乐，我们坐在雪橇上。嘿，叮叮咚，叮叮咚，铃儿响叮咚，一起滑雪多快乐，我们坐在雪橇上。叮叮咚，叮叮咚，铃儿响叮咚，我们滑雪多快乐，坐在雪橇上。嘿，叮叮咚。好难听啊，小杰德不会唱这种歌的，你肯定是怪兽变的。原来你是小雷欧，看我这次怎么收拾你。别打我了小杰德，我跟你开个玩笑，对不起，我以后再也不捉弄你了。哎呦我的妈。小迪迦动漫。不好，是臭怪物，我要变成迪迦奥特曼的样子。不好，是黑暗扎基，我要变成雷欧奥特曼的样子。不好，是臭僵尸，我要变成欧布奥特曼的样子。小迪迦动漫。啊来吧你。小迪你怎么哭了？爸爸，小托雷基亚抢我的巧克力，还把我的头挠了。小迪别哭，爸爸带你去找他爸爸要个说法。托雷基亚，你看你家孩子抢了我家小迪的巧克力，还挠伤了他的头，你说怎么办吧？迪迦你别生气，小托你怎么这么调皮，快给小迪道歉。小迪对不起，我不应该抢你的巧克力，可是你的巧克力已经被我吃完了。小迪别哭，我这里有棒棒糖给你吧。好无聊啊，出去抓个小奥特曼玩玩。这里有个小奥特曼。哈哈哈，你在笑什么？我没有笑你。小迪迦动漫。现在是红灯，我们要等绿灯才能走。现在是红灯，我也要等绿灯才可以走。嗯，怎么都闯红灯，那我也要闯。前面的车停车，快停车，赶紧下车。你为什么闯红灯？刚刚那两辆车也闯了红灯，你为什么不拦他们，拦我？那是救护车跟消防车，他们在执行任务，有紧急情况。你有什么紧急情况要闯红灯呢？对不起，警察同志，我知道错了，我接受处罚。小迪迦动漫。哎呀，怎么这么多蟑螂呀？弟弟你别过来，这些蟑螂都是害虫，赶快给爸爸打电话。好的，姐姐，我这就给爸爸打电话。爸爸，我是小赛，你快回来救救姐姐吧，姐姐被蟑螂包围了，暖气片上也有好多蟑螂。好的，小赛别着急，爸爸马上就回家。你们这些该死的蟑螂看我的厉害。哼，看你们这些臭蟑螂还敢上我们家来不。小迪迦动漫。我的妈妈最漂亮。哼，我的妈妈才是最漂亮的。你妈妈是个丑八怪。你妈妈才是丑八怪呢。这样，我们把我们的妈妈都画出来，让大家看看谁的妈妈才是最漂亮的。画就画，谁怕谁啊。哈哈，你画的这是谁呀？还是我的妈妈最漂亮。对不起，这是画的我奶奶，我已经不记得妈妈长什么样子了。我的妈妈是一名警察，在我很小的时候，她在执行任务的行动中牺牲了。小迪，对不起，你的妈妈是个大英雄，她是最漂亮最漂亮的妈妈。小迪迦动漫。警察同志，我们车上有病人要去医院。救护车可以通过，你们赶快去救人吧。停车停车。警察同志，前面有房子着火了，快让我们过去吧。消防员同志，你们注意安全，要平安回来。停车停车。快让我过去，快点。你车里装的什么？奥特曼叔叔，快拦住他，他是拐卖儿童的坏人。
完蛋了，被发现了。站住，哪里跑？坏人终于抓住了，奥特曼叔叔真厉害。小迪加动漫，宝贝们快回家，怪兽来了。宝贝们藏好了，千万别出来，我会保护你们的。格丽乔，快把小奥特曼交出来。贝利亚休想伤害我的孩子。那你就跟我们走吧。小赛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们怎么都在哭？爸爸妈妈为了保护我们被贝利亚抓走了。孩子们别哭了，我去把你们的妈妈救回来。被老黑把我的乔妹妹放了，不然我对你不客气。被老黑，那就让我们痛痛快快的打一场吧。妈妈，我已经长大了，我还是下来自己走吧，这样你太累了。没事的，妈妈不累，等你长得再大点，妈妈就抱不动了，还是让妈妈抱着吧，妈妈就喜欢抱着你。走，妈妈带你去买好吃的。小赛，走，爸爸也带你去买好吃的吧。爸爸，你平时都舍不得花钱，还总是给我买好吃好玩的，今天我不要了。妈妈，我好累，不想走了，你也抱着我走吧。你都多大了还抱你？那你背我一会也行啊。我还不想走了呢，我还想让你背我呢。你那么胖，我能背得动吗？臭小子，你说什么？别跑。哎呦我的妈。小迪加动漫，你们是我的青蛙爸爸妈妈吗？不是，我们不是你的爸爸妈妈。那你们是我的青蛙爸爸妈妈吗？不是，我们也不是你的爸爸妈妈，你再去别的地方看看。那你们是我的青蛙爸爸妈妈啦。小朋友，我们也不是你的爸爸妈妈，你的爸爸和你一样，头上有两个大角，你再去找找吧。小奥特之父，我们才是你的爸爸妈妈。这是我的青蛙爸爸妈妈，找到了。你们是我的青蛙爸爸妈妈吗？是的，我们是你的青蛙爸爸妈妈。我的青蛙爸爸妈妈找到了。你们是我的青蛙爸爸妈妈吗？不是的。那你们是我的青蛙爸爸妈妈吗？是的，宝贝，我们是你的青蛙爸爸妈妈。我的青蛙爸爸妈妈也找到了。你们是我的怪兽爸爸妈妈吗？啊？不是的，宝贝，我们是你的青蛙爸爸妈妈。哎呦我的妈！小迪加动漫，我长得很大，我有大大的变身器，我有小小的变身器。爸爸，我们交换一下吧。好了，现在打起怪兽来刚刚好。我长得很小，我有大大的棒棒糖。我长得很大，我有小小的棒棒糖。宝贝，我们交换一下吧，大大的棒棒糖吃多了对你的牙不好。好的妈妈，现在吃起来刚刚好。爸爸，我们也来玩一下他们的那个游戏吧。我长得很小，我有大大的大鸡腿。我长得很大，我有小小的鸡腿。爸爸，我们来交换一下吧。好啊宝贝。宝贝你还小，不能吃这么多油炸食品，我替你吃了吧。真香啊。哼，臭爸爸，人家可不是这么玩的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快点把我的鸡腿还给我。迪迦叔叔，你怎么打我呀？我是小泰罗啊。你才不是小泰罗，你是贝利亚变的。贝利亚看招。爸爸，你怎么也打我啊？我可是你女儿啊。你才不是我女儿，你是臭怪物变的。臭怪物，看我石化魔法。爸爸，我可真是你儿子，你不能打我。我怎么不能打你了？我儿子去上学了，你是可恶的黑暗扎基变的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接招吧。啊，味道好极了。咦，怎么回事？小雷欧，我们的衣服和零食哪去了？难道是怪兽抢走了吗？我也没看清楚呀。爸爸叔叔，这是怎么回事呀？你们的衣服怎么也不见了？肯定是罗索布鲁那俩家伙干的，他们就喜欢搞恶作剧。小雷欧，小艾克斯，别着急，我们去找他们把我们的衣服要回来。想想那折过花，对春风雨红蜡，都轻松似我风流爱天下。罗索布鲁，快把我们的衣服还给我们，你们是不是身上又痒了？敢拿我们衣服赶快交出来。我真的裂开了这个。什么衣服啊？我和布鲁兄弟一直在这里唱歌，没去别的地方啊，我们都还不知道怎么回事呢，你们过来就是一顿打。我们根本就没见你们的衣服啊。
这个老六我真的服了。哎呀，爸爸叔叔，原来是龙卷风把我们的衣服刮跑了，我们快去追吧，要不一会就追不上了。小迪加动漫。小雷欧，小孩子不能吃这个蛋糕，对牙齿不好，拿来给我吃吧。爸爸快来啊，贝利亚要抢我的蛋糕吃。敢抢我宝贝的蛋糕吃，找打。小贝斯，这个火锅太辣了，小孩不能吃，你别吃了，给我吃吧。妈妈快来啊，托雷基亚要抢我的火锅吃。敢抢我女儿的火锅，看我打不打你。小奥特之父，把你的巧克力给我吃。爸爸爸爸，你快来，这个黑暗扎基要抢我的巧克力吃。敢抢我宝贝儿子的巧克力，让你尝尝我的厉害。小迪加动漫，你是我的狮子爸爸吗？不是，我不是你的狮子爸爸。那你是我的狮子爸爸吗？不是，我也不是你的狮子爸爸，你再去别的地方看看。那你是我的狮子爸爸啦。小朋友，我也不是你的狮子爸爸，你的爸爸和你一样，头上有两颗飞刀，你再去找找吧。小赛，我才是你的狮子爸爸。这是我的狮子爸爸，找到了。你是我的狮子爸爸吗？是的，我是你的狮子爸爸。我的狮子爸爸找到了。你是我的狮子爸爸吗？不是，我不是狮子爸爸，我是怪兽妈妈。那你是我的狮子爸爸吗？是的，宝贝，我是你的狮子爸爸。我的狮子爸爸也找到了。你是我的狮子爸爸吗？不是的，宝贝，我是你的怪兽妈妈。小迪加动漫。大家注意了，由怪兽变成老师的样子进入学校，大家注意安全，我们一起把怪兽找出来。同学们都过来，让老师看看你们谁是怪兽变的。老师，我不是怪兽变的，因为我有奥特曼变声器，怪兽最怕奥特曼了。老师，我也有奥特曼变声器，我也不是怪兽。老师，我们刚才都在一起玩，我们几个都不是怪兽变的。我们都不是怪兽。怪兽喜欢吃零食，把你们的零食都给我，我替你们保管好。你个臭怪兽，你竟然敢变成我的样子骗小朋友。我是老师，你才是怪兽变的。怪兽快现身吧，我刚才已经看到你吃小朋友的零食了。糟了糟了，被发现了，快跑吧。小迪加动漫。嘿嘿，小迪加，玩具枪不可以对着人打，会很疼的。真的太好玩了，我就要玩就要玩。迪加，你给我出来。奥特之父怎么怒气冲冲的，是发生什么事了吗？你们家小迪用玩具枪把我家孩子打成什么样了，你们也不管管吗？奥特之父，你别生气，你放心，如果真的是我儿子小迪家干的，我一定会教训他的，我这就叫他出来问问。小迪家，快点出来。爸爸叔叔，我来了。怎么会有两个小迪家，里面有一个肯定是怪兽变的，到底谁才是真的？爸爸，我是真的小迪家。爸爸，我才是真的小迪家。既然如此，我就用照妖镜看看哪个是怪兽变的。好，你个臭怪兽，竟然变成我的儿子到处干坏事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小迪，叔叔错怪你了，你是一个好孩子，这个变形金刚送给你玩吧。谢谢奥特之父。小迪加动漫，一天天的就知道喝，日子没法过了。奥特之母，你别生气，别生气吗？滚出去，我现在不想看到你。又被赶出来了。赛罗，你快帮我去哄哄奥特之母吧。你又惹奥特之母生气了，放心吧，交给我。小迪加动漫，哥哥，我也要吃汉堡包。没了。我也要喝旺仔牛奶。没了。你不是我的赛罗哥哥，你是谁？吃饱了喝足了，我走了。你把我的好吃的都吃了，又回来干嘛？乔妹妹吃你好吃的那个不是我，是贝利亚变的，我刚刚碰到她了，把她打了一顿，你不要难过了。小迪加动漫，我是小格力乔的妈妈。不对，小贝斯，我是你的妈妈。这是我的妈妈。小卡蜜拉，你猜错了，你怎么男女不分呢？我是小雷欧的爸爸。那我的妈妈在哪里呢？我找不到我的妈妈了。小卡蜜拉，这个才是你的妈妈。猜对了。小迪加动漫，我的文具盒，我心爱的高跟鞋，
我的泡面怎么都被吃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难道家里进怪兽了吗？哎，你是谁？怎么和我长得一模一样？我是小格力乔呀，你又是谁？我才是小格力乔，你是假的。赛罗哥哥，怎么有两个小乔呀？哪个才是我们的女儿？爸爸妈妈弟弟，我是小格力乔，他是假的。爸爸妈妈弟弟，我是小格力乔，他是假的。不但长得一样，连说话声音都一模一样，到底哪个才是姐姐啊？乔妹妹，小赛，你们别着急，我有办法。小乔最喜欢唱歌了，你们每人唱一首歌，我就知道哪个是真的了。好的，我先来唱。我好羡慕风啊，羡慕雨，他们可以经常见到你，而我就算走上千万里，也不一定看到你。我想化作风啊，化作雨，这样才能勇敢去找你。希望没有我的坏天气，会有人陪着你。糟了，我不会唱歌啊。你不会唱歌，你就是假的。我就是假的，怎么了？好你个贝老黑，你是假的还这么理直气壮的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哎呀，别打了别打了，我错了。格力乔跟小乔还有小贝斯都睡着了，趁着赛罗不在，我要把他们三个都吃了。我等这一天等了好久了，看你们以后还敢不敢欺负我了。妈妈，小贝斯，你们快醒醒。怎么了小乔，我们这是在哪里啊？妈妈，我们被怪兽吃进肚子里了，我好害怕啊。什么？我们被怪兽吃进肚子里了？那我以后再也见不到我妈妈了。宝贝们别害怕，我有个好办法，我要让怪兽知道我们的厉害，让他以后再也不敢随意吃东西。我的肚子怎么突然好疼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哎呀，疼死我了啊。哈哈，臭怪兽，我们是被你吃进肚子里的奥特曼，你肚子里太好玩了，以后我们就住在你肚子里，天天唱歌跳舞。不要啊。你们来我家做什么？有什么事吗？吵到我睡觉了。小朋友，我们刚救完火，口渴了，能给我们一口水喝吗？哎呀，你们怎么这么脏，快走快走，别在我家门口。是谁在敲门？你们找谁啊？我不认识你们。小朋友，我们刚救完火，现在有些口渴，你能给我们一点水喝吗？好的，叔叔，你们等一下，我去给你们拿水喝。给你们，快喝吧。哇塞，原来你们是迪迦叔叔跟格力乔阿姨呀。小朋友，这个奥特曼变身器给你，以后你有什么困难随时召唤我们，我们会立刻赶过去帮助你的。谢谢迪迦叔叔，格力乔阿姨，真是太好了。小迪迦动漫。嗨，爸爸真厉害，抓到了这么大一条鱼。走，儿子，爸爸回家给你做松鼠鱼吃。爸爸爸爸，我也要吃鱼。宝贝，爸爸不会游泳呀。哼，我不管，我就是要吃鱼。爸爸，你抓到鱼了吗？爸爸爸爸。爸爸爸爸。章鱼哥哥，谢谢你救了我爸爸。对不起，爸爸，我不吃鱼了，我只要爸爸。小迪迦动漫。弟弟，你怎么哭了？谁欺负你了？告诉姐姐，姐姐收拾他。姐姐，没人欺负我，我想爸爸妈妈了，我想把他们画出来，但是我都忘记爸爸妈妈长什么样了。弟弟，别难过了，姐姐来帮你画。小迪迦动漫。我有奥特曼萝卜刀，你没有。哼，你那小萝卜刀算什么，看我的。妈妈，我的萝卜刀断了，你重新再给我买一个。就你不好好保管好，你看弟弟的怎么没坏。现在弟弟的也断了。小赛，你是想气死我吗？小迪迦动漫。爸爸，你怎么受伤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宝贝，这个怪兽偷袭我，把我打伤了。
敢打我爸爸，看我的石化魔法。大哥你怎么了？小赛你竟然把我大哥石化了，让你尝尝我的厉害，黑暗魔法。怪物二号，欺负孩子算什么本事，上次就让你侥幸逃跑了，有本事光明正大的战一场。来就来，你以为我怕你啊？我已经挖好坑了。儿子干得太棒了，一会儿奖励你汉堡包吃，我现在就把这个格力桥丢进去，还有卡米拉、尤里安贝斯以及奥特之母都给我埋进地里吧。我现在就去把他们的老公都抓来，儿子你在这看守下，我去把他们都抓过来，埋了以后他们就不能阻止我们做坏事了。老爸，我怕我自己看不住啊，万一那个格力桥蹦起来，我怎么可能打得过？儿子，这你就别担心了，地球早就没人相信光了，他们根本站不起来，或者我派几只怪兽给你看守。这下放心了吧，我先走了。小伙伴们不好了，奥特曼阿姨都被怪兽埋在洞里了。什么？在哪里？你们这些可恶的怪兽还不放开奥特曼阿姨？区区小孩也敢跟我怪兽叫嚣，打哪来的回哪去，我可不会手下留情。快把他们放出来，奥特曼阿姨，你们快醒醒啊，我们可都一直在，我们一直都相信光，快站起来打败怪兽吧。是啊，站起来打败怪兽，奥特曼阿姨，你们能听见吗？小伙伴们都在为你们加油。小迪家动漫，你好，这是你的东西吗？不是我的。你好，这是你的吗？这不是我的。你好，这是你的东西吗？这也不是我的。你好，这是你的东西吗？是的，这是我的，谢谢你。耶！你好，这是你的吗？不是的。你好，这是你的东西吗？不是的。你好，这是你的吗？是的，这是我的，谢谢你。耶！你好，这是你的吗？不是，不是。你好，这是你的吗？谢谢你，这就是我的。耶！小贝，走，跟爸爸去抓小奥特曼。哼，我才不去呢！爸爸，你总是抓小奥特曼，小朋友们都不跟我玩了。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！哎呦我的妈！我要旺仔牛奶和我的零食大礼包。放下！我要我的辣条。放下！你们两个怎么这么没有礼貌？你们就是这么对待朋友的吗？小尤利安把你的旺仔牛奶和零食大礼包给小贝，你一个女孩子怎么对朋友一点也不友善？小贝斯把你的辣条也给小贝。小贝，叔叔带你去植物园玩。赛罗叔叔为什么要这样对我们？他不爱我们了吗？小贝斯，小尤利安，你们这是怎么了？怎么哭了？格力乔阿姨刚才给你们买的零食呢？赛罗叔叔把你给我们的零食都送给小贝了，还带小贝去植物园了。赛罗叔叔已经不爱我们了。什么？看我一会怎么收拾他。走，阿姨带你们去找他问清楚。哈哈，小贝，爸爸厉害吧？小尤利安跟小贝斯这两个小笨蛋太好骗了，他们真的以为我是他们的爸爸呢。被老黑你这个坏蛋，原来是你冒充我赛罗哥哥欺负我家小尤利安和小贝斯，这么大个人了欺负小孩，你可真有出息，赶紧把东西给我家孩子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完了完了，他们怎么这么快就追上来了？好汉不吃眼前亏，东西赶紧还给他们，赶快溜吧。小迪家动漫。弟弟你怎么哭了？大哥二哥，小银河打我。可恶，竟敢打我弟弟，看我怎么打你。大哥二哥，他们打我。你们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，敢打我弟弟，吃我一拳。宝贝们怎么了？怎么都哭了？爸爸他们打我们。你们好大的胆子，敢打我黑暗扎基的孩子，看我怎么收拾你们。黑暗扎基，你想打谁呀？是不是身上又痒了？是不是又想找揍了？银河，你以为我怕你啊？让你瞧瞧我的厉害，开战吧。小迪家动漫，小偷二零零的贼，森林的美眉，小白，崩溃了，真的崩溃了！是谁在这么大声唱歌，吵得我不能休息，我出去看看。心里的事全铺满地，翻云的行旅成双飞，只那点雪被真是贵。你们干嘛呢？别吵了，吵！
吵死了，还让不让人休息了？这都是谁家孩子？回自己家里唱去，赶紧走。这个迪迦叔叔不让我们在这唱歌跳舞，这里又不是他家，真是管得太宽了。我们走吧。小迪迦，你爸爸太凶了，我们不跟你玩了。你又是谁家孩子？怎么还不走？再不走，小心我打你屁股。哼，爸爸，你是睡糊涂了吗？连我都不认识了，我是你儿子小迪迦啊。爸爸，你太过分了，你还把我的朋友都赶走了，都没人陪我玩了，我以后再也不理你了。小迪，小迪，我错了，快回来啊，不要告诉你妈妈，不然我今晚又睡不了，又要跪键盘了。哎呦我的妈。被老大小迪迦送给你。谢谢你，拖雷基啊。奥特之王，这是你的。哈哈，这也太帅了。谢谢拖雷基呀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吧，我走了。嗯，等一下，赛罗怎么了？你是不是忘了我的了？我还没领披风呢。对不起，赛罗，忘告诉你了，这次的披风只送给最受欢迎的奥特曼，所以这次没有你的。不会吧，我应该是最受欢迎的，光之国的小伙伴都挺喜欢我的。要不我把我帅气的样子发出来，让大家都看看，我肯定会受欢迎的。而我枪出如龙，乾坤撼动，一笑破苍穹，长枪刺破云霞，放下一生牵挂，望着寒月儒雅，哭声纵马。